在心里面默默地想你念，止不住的委屈，只为了那爱一生我爱你。好听，再来。园子的狗尾草，快高过了门梢，妈妈的味道依然随风飘。每当我放学后，肚子就咕咕叫，好像在喊一声妈，我饿了。我说实话，他真唱挺好。我来比赛，我从来不看人，明白吗？金牌。我跟你说，你第一首歌一定要唱你唱最好的，先把他们震撼住。啊，那是啥歌？天际。大哥干什么工作呢？在家种地。哪里人？河南周口。加油！等会儿我先把福利给大家一发哦，139块钱买中国乔丹，自己感受便宜还是不便宜？今天我把中国乔丹请来了，也是当季的新款。你森弟脚上穿着鞋，我也是穿了好长时间了，我相信大家都看过。对，森弟们是跑步啊、运动、走路都在穿这个鞋啊，真的是贼舒服。穿上它之后，而且你的脚也蛮透气的，就四面八方都迎气。男孩女孩适合各种裤子，你看短裤穿也好看，女孩配一个这个长筒裤也好看，牛仔裤也好看。你看我这随便这裤子都挺好看的。来，把这个拿上来，来，中国乔丹吗？对，中国乔丹。这是我跟中国乔丹第二次合作，他们也拿出来了他们的态度。你看人家这个鞋为什么说是卖的贵，而且卖的市面上很好嘞？你仔细看它这个鞋的每一个细节，它真的都是拉满了。是的，每一个细节，兄弟姐妹们，包括这后边，它真的是特别漂亮，而且是真正的这种运动跑鞋。是的，很舒服，软啊，包括这个鞋垫看都是透气鞋垫，啊，很不错。是的。漂亮！今天你看，咱也不过来过去，因为鞋没有啥介绍的。中国乔丹牌子在这放着呢，大家也都知道什么东西。299块钱，这是实体店里面，那大家确实是会买疯，会买爆。但是，那你放到直播间里面，你不可能不打折嘛。今天我给森哥粉丝们一个福利，就是打6折。6折？对，打6折。感谢一波行不行？就当季款不可能的，明白吗？你到6、7月份，中国乔丹都不可能给你们打6折的。对，这个是我们当季的春季的一个最新款。你是这，咱也别过来过去，5折。5折是不可能的，冬天咱都不可能打5折。5折打不了。你听我的，来5折我算多少钱？299 0.5，149。5折是149块5。对。这5折我这，你先是这，6折5折都行，听你的。先把售后一说，7天无理由退换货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他们大品牌48小时之内能给大家发货，现售发。而且我让中国乔丹今天给你们90天，就等于是3个月的质保，3个月的质保。你想想，谁的鞋敢给你保3个月质保？5折不过来过去了，你自己决定，这5折还是6折？6折，给你打个6折。5折。5折还得裂变，我们这个合作多少品牌方？5折就5折呗。5折是149啊，149跟179没差个啥嘛，149块钱。你森哥这样，你说能打个广告，你打个广告。行，5折给森哥5折149。5折149块5，把5毛钱取掉，等于是149。对啊，对，149。森弟后台还有10块钱的券呢，给我改成139。我后台不有10块钱券的吗？给我改成139。兄弟们、姐妹们，男女同款，139块钱买中国乔丹，自己感受便宜还是不便宜？超长质保，90天，等于是3个月。你看我上脚效果，这个鞋穿上真的是特别的舒服，真的，139块钱。来，3、2、1，上场！看看啊，男女同款嘛，对，男女同款穿上都很好看啊。中国乔丹嘛，中国乔丹，儿童能穿吗？你看有那个尺码就可以啊。鞋底全部是给大家做的跑鞋底，踩下去特别的软。像我们这么透气的鞋子，是不是有粉丝在担心这个鞋面是不是容易断裂撕裂，对不对？来，这样子我们给大家做一个实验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个是我们这样子的铲铲，给大家感受一下。那是干啥？看，小心手。感受一下，看
看一下我们的鞋帮面有没有什么样子的变化。这只是刚穿过的，这只是没有刚穿过的，给你们感受一下，是不是没有变化？所以它特别的耐磨耐造，脚胖脚宽脚型不好都可以去穿。这是我们脚胖的也可以穿，脚型不好的也可以穿，因为它比较宽松，明白不？你把鞋带放一点，它就舒服的很，就宽大一点。包裹性好。你把对包裹性好，你把鞋带收一点，它就紧凑性好一点的，明白不？男女同款，对，男女同款。不知道为什么让我遇见了你，在那个阳光明媚的春天里，不知道为什么让我爱上了你，在这个错误的时间世界里，我其实有很多话要对你讲，但原谅我不能说得太明了。你是否也能感受我真心碎的感受？你是否也曾在梦里梦到我？在冷冷的黑夜里哭泣，分不清眼泪和雨滴，慢慢地淋湿了我为你写的每一首诗句，在心里面默默地想你，掩饰不住的委屈，只为了那爱一生我爱你。好听，再来。在无尽的夜空看星星，猜一猜哪一个是你？猜到了你要对我不眨眼睛，想要把你拥入怀里，你却变成流星，消失在这茫茫的天地。可以可以，下首歌我给你选啊、唱的不错。好，加油啊、好着呢。童年老家啊，我跟你说哥，我跟你说个方法。这个歌的前奏一起，你知道歌词吗？知道歌词的含义吗？你就想想小时候，然后你就能融入。这个歌的伴奏一起，你就想，你就能融入，立马就融入。你先把眼睛闭上，这首歌咱封神一下，好不好？啊，对，先把眼睛闭上。声音都调好了吗？放。想小时候，想老家的那棵白杨树，想爸爸妈妈，想那个时代的我们。来，就说大家。对。燕子的狗尾草，快高过了年少，妈妈的味道依然随风飘。每早放学后，肚子就咕咕叫，好像在喊一声妈，我饿了。小时候玩泥巴，弄脏了衣服啊，妈妈的手会拍我屁股两下。那时候天还蓝，妈的药还没完，爸爸的白发还看不见。不知不觉长大，院子风吹雨打，当年的笑容再也没有了。那时候盼过年，如今我怕过年，童年的画面却破旧不堪。家乡的白杨啊，
守候着老家。我若回家，你还认得我吗？当年我不听话，总是骑铁马，如今我懂事，他们却老了。院子的狗尾草快高过了门梢，妈妈的味道依然随风飘。每当我放学后，肚子就咕咕叫，好像在喊一声妈，我饿了。你看，唱歌这把进入感情没？就想象着唱着。有的小时候就是，到地里摘个瓜，然后偷人家个西红柿啥都想起来了。啊，对，就是那种感觉，然后再想想父母那种感觉，不错啊，加油！唉，画面的色调了嘛，那不得让你们真听真看真感受吗？